死会。当然来这里之后，当然目标更明确，我们要拼到冠军门票。我很开心在第3年 HBL 再去重返这小巨蛋。HBL 是全台湾高中篮球队的杀戮战场，每场赛事背后都有球员们的血汗故事。今年109学年度有在8强赛缔造6连胜的新竹光复高中。光复高中是109学年度第一支晋级4强的球队，打出属于风城的荣耀，正朝着冠军金杯迈进。相信自己，作战不进也没有关系，相信自己，这样子懂吗？大家要相信竞争，大家都相信彼此，我们都会走到今天，就是因为彼此的心结在一起。我希望他们要有笑容，他们开心的笑，然后相信他们自己一路以来的训练。对，那很棒的是他们在3年之内完成了第2次的校史，第2次的晋级4强。那其实所以为他们感到骄傲，真的就是太骄傲了，对，太感动了。本学年度开打前，光复阵中仅有3位拥有 HBL 经验，面临主力球员断层。但曾拿下国中联赛 MVP 的陈将双，因疫情返国，披上光复战袍，直接让团队战力提升一个档次。他的加入让我们就是光复整个战力就是在提升，球队整个气氛啊、攻守这个方面都有提升。这样，在之前暑假交手的时候，可能还没有他，会觉得他们进攻比较没有那么多点，所以可能防守起来我们会比较欣赏。可是有他之后，我们防守其实蛮头大的。球技跟那个霸气吧，我觉得在美国那边应该有学到蛮多，然后抗压性也变得很好，1对1的能力啊，有了一定的水准。陈将双国中毕业后前往美国待了2年，经过美式球风的洗礼，锻炼出超强的身体对抗能力。就算对上 HBL 的重型坦克，也丝毫不逊色，切入禁区犹如狼中取物。张双来有差了，因为张双真的，他的实力大家也知道。然后我觉得他那些球技也是佩服他，因为他真的有实力啊，蛮兴奋的，可以跟那么好的球员这样那么竞争啊，我觉得还不错。面对卫冕军能人加伤，陈家双打满40分钟，靠着身材优势单打无往无力，还有3分球后撤步跳投，无论前场推进或是面对压迫，都能发挥效用，缴出25分、13篮板的双10数据，带领光复率先抢下男子4强决赛门票。当然来这里之后，当然目标更明确，我们要拼到冠军门票。没有给我把握，就是相信自己，然后慢慢的来吧。4强不可能是一刀就可以把人家打死，当然就是慢慢爬，慢慢爬。像我们比赛都是一步一步来，一步一步打，一颗一颗球当手。当然刺激是一定会有的，因为打了这么多场比赛，每一队都想靠个人的防守去守住他，但是现在是这个阶段来讲是比较困难的，对，因为看到很多几乎都已经对到位了，他还是投得进，因为他能力就已经在那边了，所以其实对我们小朋友成长也是蛮多的，对，守到他的也会进步很多。球场上当然会很多人来挑战我嘛，所以就是享受挑战，然后享受比赛，然后没有人永远是第一的，没有人永远是第一的，所以当然后面有爬人过我的话，当然在努力把他打败嘛，然后就是目标不要只放在一个完成目标嘛，当然是要放远一点。所以对这个称号记忆没有特别喜欢的原因，是因为没有最强，只有更强。
一名好的球员，自律非常重要。去年史波兹团队在陈江双隔离期满后，前往光复高中拍摄练球。当时他体力和体态都尚未达到巅峰。如今3个多月过去，身材明显结实，尤其他跟团队的配合更加紧密。球队在8强前遭遇低潮，陈江双发挥出领导者特质，时时刻刻提醒队友保持竞争力。大家都以为进8强就结束了我们这个阶段的努力，所以大家有点轻松，有点随便的啦，就是轻松当随便，所以就是做一些鼓励他们啦，就8强还要更好，然后他们当然也自己领悟到，隔天练球的时候非常认真，我觉得这样他们也有企图心，然后我也感觉到他们企图心，所以我就陪他们愿意去拼，对啊。陈江双强悍的心理素质与优异的体能，让球队战力犹如打开外挂。但若是当陈江双进攻失灵，他的后场好搭档庄朝胜立刻跳出来接管战局，让对手防不胜防。他被盯之后，由他破坏之后，其他的球员会有更多的空档。然后这阶段我们外线的把握性也很高，所以算不错。第一年进小一段是学长带的，然后到今年的小段是我们整个3年级的学长带领的。然后我很开心，在我的第3年 HBL， 然后再去重返这小阶段。庄朝胜高一就拿到属于自己的球衣，今年更是担任球队队长。作为主力控卫，节奏掌握得宜，没有过多的华丽运球，技巧却扎实好用，更不担心风头被陈江双抢走。8强赛场均16分，7战投进16颗3分，3分球命中率3成5，关键时刻把握性高，用火力证明自己的能耐。庄朝胜，因为他很稳啊，然后就是他的那些脚步，我可以值得我向他学习。因为光复打球，他跟庄朝胜打球就是很稳，就是比较老油条。陈江双、庄朝胜2位合体后，就是本届最恐怖的双人组。会进攻又会传球，2人场均可拿下34.3分、12.4篮板、7.1助攻，在防守上更是全力把对方限制在70分以内。8强赛场均失分仅止67分，更是决赛4支队伍之最。双胜连线让光复无坚不摧。其实光复一直以来他的实力就不差，再加上今年还有一个超级最强高中生陈江双的加入，其实对这个战况其实大家就变得比较焦灼。当然，你说高中生嘛，毕竟没有一个稳定性，所以说每场的状况真的还是不一样，还是要现场看谁的把握度最高、失误度最高，谁的胜率就越高。HBL 3月风，光复高中在陈江双与庄朝胜双枪领军下带头冲，将在小巨蛋舞台争取荣耀，用热血、汗水一拼一生只有一次的 HBL 精神，呈现享受比赛、快乐打球的球队氛围，让高中生涯不留遗憾。